展现沧桑尘世的悲欢离合，玩味跌宕人生的五味杂陈。文学大师老舍五则短篇小说首次搬上舞台，舒乙亲任文学顾问，大导林兆华再创京味话剧杰出典范，老戏骨雷克生、实力派刘佩琦每人分饰四角，著名演员孙宁加盟助阵，演绎五段啼笑皆非的人间传奇。话剧《老舍五则》2011年1月1日至9日亮相国家大剧院。